好，我们先不讲行销自己的，我们先针对商业行为。好，那你所有的动作是不是一定要有获利？大家同意这件事吗？同意。OK， 你要获利之前，你是不是要想到怎么赚钱？好，乞丐怎么赚钱？坐在街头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今天悠游卡公司给你讲说，我要卖悠游卡，我1个礼拜以内要卖出150万张，是不是有个天才就想出来，他真正1个礼拜卖了150万张，有没有？我们来看看怎么卖，好不好？真的要佩服他，1个礼拜卖150万，他是不是张哦？是套，一套2张。好，大家都知道悠游卡上面那一张，那可能很多人不知道这一张，那其实是同一张。好，他是在拿来用？好，卖那个 DVD， 哦，在这啊 DVD， 然后主角是他，好。这么一家资深的行销公司，他接到的一个这么大的案子，如果是你，你会去翻出旧的封面去直接用上去吗？不会吧？好，那讲你不会，那你有没有那个胆量放上去？我就讲这件事情好了，你有没有胆量放上去？这个人厉害，他做上去。我们先不讲他的结果是怎么样。或者是说它是正面行销，或者是负面行销，但是也不要去考虑它后续联系怎么样。但是就 KPI 而已，KPI 哈，它是不是1个礼拜就真的卖了150万套？那你们知道它150万套卖出去的时间用多久？有没有人知道？大概5、6个小时。不错，很接近。它真正的时间。那一天晚上12点，就是凌晨开始卖，到4点18分卖光，4个小时又18分钟。我们那个二姐也没那么厉害，对不对？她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哈，如果我下面先不看，因为下面你们就不用看讲义哈，因为下面我就没有印在讲义上了哈。我们来看看它的始末哈。第一个，这个东西刚出来的时候，是在8月26号，1周刊帮它铺出来。这里下次我要改一下这个，因为这是有个连结，所以颜色比较看不到。1周刊它的头条新闻，它用太扯的这样3个字当标题。记得网络行销你一定要有一个什么？吓死人的标题，吓死人那不一定吓死人，但是你一定要让他愿意看下去，有没有？比如说那一天有出现一个那个检视这个名词，大家知道了检视就是有人喝醉了，但是刚好有一个身形比较壮硕的，他说这个妹妹没有被检，结果这点，然后这个点你就会想看下去，然后之后我下去看。人家是用偷车的，偷板车的嘛，把它偷走。好 ，OK， 那他又太扯了，所以呢，点找 AV。那或许大家看法不同，这样我们来看，它有点像新闻稿。那你会发批评稿，还是像这种叫爆料，还是叫新闻？那姑且不管，我们来看，有点像新闻。好，那再看下去，这个是早上5点55，这中午10点半，柯文哲回答的这个，我讲这件事应该跟柯文哲没关系吧，但是他们很善用议题，行销是这样大胆、创意、议题，然后呢，他为什么去问他？我们在认为他是想开放男性。好，我请各位了。根据市场调查悠游卡的使用者60%到70%是女性，那所以说男性是很大的市场。如果这个案子是经过严加策划的话，我觉得他真的是太棒了。他抓住男性市场。
然后呢，在那一天的下午哈，就直接讲他根本就是 A 片封面。那你想，他放的人他会不知道吗？一定知道嘛，对不对？他是要让你去化解。人家说乡民啊，网军哈，其实我们每一个都是乡民哈，每一个都是网军。他就是要让你去抓出来。那乡民的议题运作，它将会是行销最厉害的元素。好，有点像病毒一样。好，那就这个样，这样有多久？一缸。好。那你做的人，你当然就有人有惹意的嘛，你就要回收嘛。那真的讲起来很好笑。那你东西也没有丢出去，要怎么回收？都在你仓库啊，所以他说回收。那事实上的目的有点像饥饿行销，饥饿行销大家听得懂吗？给你吊口味还有香米。好，隔天早上，那是不是开始就有议题了？有人要他致歉然后干嘛的话，那事实上，我想那个代理商一定跟这里有录音吗？我到时候讲一讲，我负责任就麻烦了。我们就假设好不好？今天都是假设、臆测跟推断，好 ，OK。因为他用这样的话，你想他会不知道吗？然后他说要去把那个形象去掉做出来，那形象去出来做出来是有可能的。所以他到了这里的时候，他就想说，那个最后就希望我们这个波多出来啊。他说他声明是什么？他说这种职业难道不能有信心或者不能怎样的感觉吗？事实上，我身边就有很多朋友是波多野的超级粉丝。说实在的我想大家成年人直接讲，真的是超级粉丝。那在这种粉丝之下，大部分都是男人，应该是全部是男人。OK， 好，他都出来讲话了，你能够不挺他吗？这样过了几天？2天。过了2天之后他这家公司竟然又发一个新闻稿，你可以注意看通通是新闻稿，有没有他们公司自己发的文？都没有，这个才厉害他也要推出其他的版，然后呢，甚至于在这个月还要再增加另外3种，然后呢，甚至于他还推出一些什么要做公益的然后干嘛的？当然，这个会不会在他原来行销计划内，我们不晓得，但是呢，他的应变能力很好，真的很好。然后到了31号，我想这样已经过了好几天了。最后的结论，3家超商不卖，我们就一样是假设好不好？假设他一开始的议题就是希望做到超商不卖，那这样的话他就很厉害，但是我觉得应该没那么厉害的。因为记得行销这件事，它的策略一定是随时要修正。并不是说你今天定了1到100之后就完全 SOP 照着走，行销人没有这件事。我想我有看了一下学员的名单好像有很多都是大概有5、6位是来自于行销公司或者是跟 IT 有关系的或者网页设计的。我们都知道一件事，你在提案的时候，你认为很好，客人不见得好，为什么？因为客人一直在改。甚至于客人跟你说很好之后，回去他有一通电话，他又要改。因为我广告公司1992年开到现在，那个跟客户在那对稿那种战策，不是真正经验真的是，我曾经为了这个摔过一只手机，白纸黑字都写好的东西，都还可以翻脸，你相不相信？有做的人都相信。到最后一个都要改，你甚至于版做好要印，他说不太喜欢，突然想到要加一点，字大一点、小一点，挪上一点、下一点都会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超商不卖，
其实到这里为止哈，就布局而言，通通完毕了。26号到31号，真的是大家就开始买，它只剩变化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讲粉丝哈，或许他真的是很粉丝，但是他可能第一个没有时间去超商买，第二个有时候像我这种看起来很斯文的，又不好意思说指明要上面印波多野，对不对？那要偷偷买，这样你只要有任何的因素卡住，都会影响导购的动作。好，所以包括各位在设计那个网页设计或者是界面的时候 ，UI 这件事很重要。User interface 哈，你就是你面对使用者、浏览者，你那个界面不要太让它卡关。网页设计的概念，能够一点就找到他要的，你不要让他又下一页又下一页。我告诉你，下一页就转到别页去，好吧？所以这个布局都好了哈，真的这个结果，就像我刚刚跟各位报告的哈，他早上5点多就发布哈，通通卖光。好，有买的举手，有也不好意思讲。好，所以这就是结果了哈，4小时多卖光，好，所以各位，我想今天大家来学网络行销哈，那一大早，趁大家还不会昏睡的时候，跟大家洗洗脑。这个案子如果是你接的话，时光到了，如果是你接的话，你会怎么想？策略，怎么想策略？好，那本来我的课纲里面没有分组讨论，或许下午我们也可以来玩一下，好，大家自己找个议题，我们看看能不能也来卖个150万套。那个我看了一下，里面有那个卖牛樟芝的是吗？有哪一位学员还没到？那这里有谁有商品的？可以举个手告诉我们。来，这位帅哥，您公司卖什么东西？啊？我们的机械五金。好，机械五金是哪一方面的？喷枪气动工具。喷枪气动工具，好，就喷枪而言，好，或许下午我们分组的时候就以你的主题为标准，大家发挥一下创意，发一下策略，如何把这个喷枪？那我问一下，如果以1个月的话，你希望卖几组？希望卖几组？我听不太懂你的意思。我不晓得，假如是有喷枪这件事，大概你1个月现在能够卖多少？1000只。1000只，我们想想看有没有办法帮他卖1万只，这样好不好？这就有难度了。好，1000只，我相信你讲的可能也比较客气一点哈。按照你这种帅气的感觉，我觉得1万只没问题。好，大家同学帮个忙，看能跟波多野一样，就卖他这么多。好，网络上哈，其实就开始有人铺文字出来哈。我故意把我那个朋友写出来，他写这样，跪求，啊，事实上也有人用这个议题，所以行销人啊，请各位哈记得有2件事，第一个，你脑筋真的要动得快，现场有什么事情赶快动下脑筋，那脑筋要透过什么？你的眼睛，所以你的眼睛，如果你是广告人，我希望你有广告眼，好，一个黄笔黑字，你看起来字就很清楚，广告眼。如果黄笔白字，啊，我全部电脑会啊，不飒飒画火，那个叫锐利。好，那再来就是说，你知道有人买的时候马上转手，有吗？有听过这件事吗？哈，事实上有些人他并不一定是波多野的粉丝，他不一定是要，只是他很努力，那个半夜他一直打电话，被他买到了，然后就卖出去。那也有一个很厉害的，来，几个看一下。有人认识他，知道他是谁？先不管他是谁，两个长得像不像？炸弹
看之下90%都很像。说实在，他刻意的第一个脸蛋本来就很像的，然后眼睛故意弄一下，然后所有角度、假发什么都是，然后因为没有乳沟，还特别插一支麦克在上面。那是我自己加的啦。好，那这就是议题。当它是主议题的时候，其实它是一个部落客。它这张照片产生很大的流量，很多事情都是那么一下下。那是不是有一个那个台风天就是要什么？对，你看吧，它就是这样一个议题，连电视通告都接了。我想那个叫偶发性的事情，因为他也不知道讲了这句话就会出名，会知道会出名，我就跑到火车站去到处去讲，对不对？这是偶发性，但是如果你能够抓住时事议题，然后创造出看什么样的能够让你出名，那不见得是这种所谓这么尖锐的议题，那你的商品在市场上有没有什么样的可以攀得上去？那我再想请问你那个喷浆是属工业用的，还是像就是喷油漆的嘛？好，说实在，工业商品我就脑筋就定掉了，不晓得怎么样产生什么议题。那下午大家脑筋激荡的时候再来看一下。好，各位，好，我们今天早上是洗脑。大家看到讲义的时候，有没有想到我会讲？你看搞不清楚，说奇怪，怎么网络行销会来讲这个什么世足赛？好，我们来比一个场景。今天大家都蛮喜欢看世足的，甚至于会适当的投入一点点小赌注，那都是在你能力范围内。就跟现在大家封大乐透的意思一样。如果明天是 A 队跟 B 队要打球，我就发了一通简讯告诉你，明天的结果 A 队会赢。你接到这通简讯的时候，你的感想怎么样？一定说这不无聊，好无聊。好，到了比赛完毕 ，A 队真的赢，你会不会很惊讶？好，当你知道 A 队赢之后，你又收到一封简讯，说明天的 C 跟 D 要打 ，C 会赢。这时候你就开始会想说，昨天有收到简讯，今天又收到简讯 ，C 会赢，半信半疑，好不好？结果隔天 C 真的赢，神不神？2次哦。结果你当 C 打完的时候，你又收到简讯 ，E 跟 F 要打，他告诉你 E 会赢。这时候，相信他的人请举手。没有人在相信他，不相信他的举手。好 ，OK。结果E还是赢。事实上，经过这3次之后，第4次他又接到信息了，因为是冠军赛 ，A 跟 D，A 跟 C 要比赛了。因为你前面已经收到3次了，所以他才告诉你。我们准备告诉你 A 跟 C 谁会赢。我们是神算中心，我们有暗盘在里面。你如果愿意汇款5000块给我，我就告诉你谁会赢。我不敢讲每个人会的哈，我的估计大概50%会。为什么？第1次准，第2次准。第3次就准，第4次会不会准？5000块多看买嘛，对不对？5000块买乐透你都愿意买，然后狂一声没了，连续狂的多少？20几次。不过事实证明，第4次他真的开 A。那这50个会信的人，有可能有一半的人去投赌注，可能花在5000块或1万块去投。
啊，如果赔率是5的话，它就变赚5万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分析这件事。各位，有时候事实在面前，但是它有隐藏它的，我讲轨迹，好不好？那这个轨迹我们就当策略。那未来各位如果在请教你的商品，你看看能不能有这样的思维。其实这件事很简单。我们目前现场大概30人，我就把它当做1000人好了。我找到1000人，我500人，我发简讯告诉他 A 会赢。另外500人，我发简讯告诉他 B 会赢。那这样下去，大家知道结果吗？这500人 A 通通收到会赢，都对。第二天500人，我再拆一半，250人告诉他这个会赢，那个会赢。所以这一半250，我再切一半125。所以当这125个人就是我的客户，找客户哈，行销就是要找客户哈。这125个是我的客户，而且我已经抓到他的心理，而且我已经布局好了。我相信有1半人会买我的单，所以有60个人会汇5000块给我。请问我赚多少钱？5000乘以60，我1个礼拜赚30万。事实上我可以赚更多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汇钱给我这60个人，应该是说最后知道会冠军赛会赢的这120个人，是我后面更大的客户。因为这120人，我还是会继续发简讯给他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还是发 A 嘛。虽然你没有汇钱给我，我还是发给你。所以你会遗憾啊，哎呀，早知道5000块汇过去，对不对？因为又中了嘛。OK， 那尤其是有放赌注那几个，在下一次我告诉他谁会赢，我叫你汇5万，你都会，我跟你讲。好，这就是策略，好不好？这就是策略。所以你的商品在卖的时候，你在行销的时候，是不是有类似，或者说你有可以想出什么样的模式？你有没有抓住消费者的心理？哦，但这件事讲起来哈，就比较不好听了哈。在想，对，其实我有一个课题哈，它的主题就叫跟诈骗集团学行销哈。还有跟那个叫做色情集团，因为我觉得这2个集团是我们行销发挥的最透彻的一个组织。你如果好好去研究它哈，再把它导入正途，相信你的行销会做得很好。那怎么研究？好，记得哈，汇5000块给我，好不好？我没有账号哈。好，我以前很喜欢看电影。我曾经看，因为老实讲我眼睛不好，所以我喜欢用这样的大荧幕看。在大概10-20年前，我看坏了那个3箱投影机，看坏2台，这种荧幕的也看坏2台。为什么？因为看电影一看就是2个小时。你下班没事2个小时之后再2个小时，然后半夜孩子不吵你了再2个小时，最后灯泡给我坏掉。那以前在跑业务的时候，那个总经理问说：“不好意思，我这么老，我以前也曾经教过小郑，好不好？”以前那总经理说：“小郑，你明天去跟那个法国公司那个创意总监谈一些礼盒设计的事情。那你英文行不行？”我说我英文很行，我天天看 HBO。说实在，我真的是天天看电影那一阵子。为什么？因为 HBO 还好，看完之后字幕还在。我喜欢看 DVD 看完之后把那个字幕把它保留，只留英文。所以你剧情都懂了嘛，就看英文。就好像在上英文课一样，所以我的听力还不错，但是要讲我就讲，你
一大啦。OK， 那福尔摩斯这一部片大家不晓得有没有看过？事实上，福尔摩斯这个人在影片里面他就是一个传奇，大家知道他的观察力特别厉害。他到一个现场，他能够判断出这个人是从几公里外跑过来的。然后呢？为什么？然后，因为他看到一堆泥土，有脚印。那以现在这里而言，有泥土的地方，可能在1公里外。为什么？因为这里都是电马嘎咯。所以它的逻辑性，他一直去推断。那你自己的商品，你要行销的时候，你有没有那个能力？有没有办法？你是碰到了才知道，还是还没碰到之前就知道？所以好好用你的头脑，在网络行销里面，不一定是网络的任何的行销里面，头脑要用一下。好，这个也是大家应该都知道有一个很典型的情况，就是那个元烧，它不是用那个你只要带93年的10块钱硬币来，可以换1克600块钱的餐，有没有人去排队过？好，我想他当初的议题，我相信也应该是一些高手在操作可能各位就是高手，搞不好因为现在流行一句话，高手在人间就在我们这个房间，好不好？那他那时候的议题是每一家分店限量200克，然后10块钱换1克，所以全省这样一桌下来，非常的热闹，有人排队排了好久，就为了抢得到。但是问题来了，这一家店只有200克，外面排队排了700-800人，那你怎么办？你是店长，做生意现在就要来讲，有时候真的不能吃这一些，这叫原则，这叫原则。那个里面的店长因为太仁慈，他知道我们店只有发200克，虽然10点才开始，但是9点就排了700-800人，所以呢，他就先把这200张分给前面的200人，告诉后面的人，你也在等一下。这件事，大家想一下结果是怎么样？如果排了800人，网络上是讲10点开始换，就叫兑换。虽然是9点，但是我是9点半来你还没开幕我要来排，你不让我排，你告诉我发光了，你前面的事情我不知道，你前面排800个我不知道，但是我来了，你不让我排，我告你。现在有没有人很喜欢告？有。我以前一个业务员，他我还真怕他告我。没有录音了他以前是这样子，我那业务员很特别，他去学中医可以去学中医的时候告中医的老师，说你教的不好。然后他参加直销，他可以告他的上线，你制度没有讲清楚。好，那你如果有这样的情况，后来我就拜托他不要当我的业务，因为我不知道哪时候你会跟我来这一套。因为我是直接跟他讲，因为他有时候脑筋也很大条。那一次就是他带了一个客户来，因为我自己做案子，所以他跟那个客户已经成交了，但是他私下有一些什么样的那种工作互相委托，我是不知道。问题是客户要来 complain， 我做中间的，主管就拍走，还不做中间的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的业务写存证信函给他，这样的人很厉害那就当你的业务你就吓死掉。不过还好，我告诉你，人是因为被逼出来会进步。那当然，那以后再讲。我就开玩笑跟他讲说，不好意思小罗，你以后会不会写一张给郑大哥？
他说不会啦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吓吓他。那我也好怕被吓呀。哎呦，做生意做到要写成这些，结果你知道总金额是多少钱吗？3000块。我嘞哈 ，OK， 好，我们讲这件事哈，就是说各位在做行销操作的时候，还要我喝口茶。没了，不小心碰到了。喂 ，OK。好，我想这个就给帅哥去处理，我们就继续谈哈。我想这个目的哈是跟各位讲哈，各位未来都是公司里面重要的业务人员或行销人员。没有麦克风不行，最近课讲太多了。喂 ，OK 了，OK 了。